他呢做人做事的态度是无所谓啊，别人呢叫他做什么，他明明知道自己是亏本的，但是他依然说哎，没问题了，无所谓，你真的 Mr. Nice 好好先生。没有，就是我觉得有时候可能在一些状况底下可能做了一个事情，那个事情以后可以放到任何的朋友也好，嗯，我觉得都无所谓啊，可以去帮忙就帮忙，或者是可以去做，最重要就是我做完以后，我做的过程当中，嗯，我没有觉得难受，嗯，我觉得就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嗯，你就是私底下生活的时候也是这样的一种生活的态度的吗？对，因为就是朋友要帮忙，你就一定会啊，一定会尽力去帮忙。嗯，其实有时候帮助人啊，自己也很开心的。嗯嗯，但是在这个川子啊，那个竞争很猛烈。你这样的，真的太好，好好先生的性格，会不会觉得应该加一份力？嗯，我没有想太多、啊，或者是强势一点。可能有时候是性格的问题吧，嗯，所以有时候没有想太多，有一些事情觉得应该做就做，嗯，都是看自己的感觉。嗯，但是我知道呢，梁汉文呢，不是说啊要会属于哪一代，其实呢每一代都有你的好朋友啊，你出道到现在啊，所以证明了你是跨代的，跨代的，你的人缘非常好。刚才我们在开始做节目之前呢，也研究过这个问题、啊。对啊。可能以前呢，因为是你是新秀那个歌唱比赛出来的嘛，嗯，当时有好多你的同伴。其实我跟我的新秀的朋友啊，歌手朋友都有聊过，都有聊过那个问题。嗯。就是感觉就是，一般从那个新秀歌唱比赛出来的一些歌手，都会比较幸运的。嗯，我们在想了好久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嗯，除了我们是同一家公司出来以外，嗯，其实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梅姐。嗯，梅姐在那个年代，因为她很爱玩的、啊，嗯，然后常常都会有时候做工作完就会找一般歌手朋友，嗯、她的师姐。嗯，师妹，嗯，一起去玩，嗯，所以就变成了我们会比较有一个有个场合给你们，对啊，有场合让我们去互相的了解，嗯，所以慢慢我们就变成了戏底下跟其他歌手朋友就变成了好朋友，嗯，所以就跟其他公司的一些歌手朋友可能不同，他们可能出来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哦，就入行了，嗯，然后就工作，就没有太多一些好像我们的那些聚会，嗯，去了解对方啊等等。所以呢，梁汉文呢，或者是他们的一代出道的那些歌手呢，嗯，其实呢，他们就比现在这一代坚强好多。你刚才已经说了，你去电台做宣传是打的，自己去，有一些我还知道是坐那个地铁。自己走路去电台的，因为没有人什么照顾你，因为对啊，不是大明星啊，对啊，刚出道嘛，小朋友啊，可能刚刚读完念完书出来，然后通常那个时候唱片公司的同事都会在电台等我，对，在那个 lobby 在 lobby 等我。